こんな厚みなの。水牛乳蛋白棒，这个是纯鸡蛋和纯牛奶混的面，没有添加一滴的水，里边有一点夹心，慢慢没上点水。19块钱发20。少放点红糖，然后熬个汁儿，这么吃也很好吃。牛乳蛋白棒，就是纯牛奶和鸡蛋混的面。有点夹心儿，中间。有奶香味。感觉像那个芝士蛋糕。这个没录上，这个真的很好吃。慢慢来。